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代言辱华品牌惹争议，广告片眼神呆滞，脏话风波后口碑下滑。近日，赵丽颖官宣了最新商务某奢牌彩妆系列全球代言，这本是锦上添花的好事，谁知却陷入了诸多风波，其中表现力差、品牌辱华等话题就引起了不小的争议。这次赵丽颖现身品牌发布会，无论妆面还是穿搭都偏向于简约利落，看得出来，造型和摄影都在为她极力打造大女人的氛围感，力求贴近品牌形象。但奈何赵丽颖一直被认为气质过于朴实，没有时尚感，如今广告片曝光，更加引发了群嘲。不少网友表示，镜头里的赵丽颖目光呆滞，眼神充满疲惫感，尽管已经在努力凹造型了，但她的气质依旧和时尚不沾边。和经修图对比，差距不是一点半点。或许是为了凸显高端奢牌的魅力，广告里采用了大量仰拍角度，但却没有体现出赵丽颖的优势，反而给人一种底气不足的感觉，许多角度表情都没变化，又呆又平。这张正面对脸照更是有一种眼神失焦的空洞感，完全没有了从前的灵动。不少网友表示，赵丽颖前几年在时尚这方面有过短暂的进步，但这2年反而退步了，尤其表情用力过猛，很赶客。除了时尚表现力之外，这次赵丽颖代言的品牌也是劣迹斑斑。有网友发现，这次她代言的品牌正是易烊千玺在2019年主动解约的牌子。当时她的这个举动获得了广大网友支持，如今赵丽颖代言了，自然也被认为是捡漏行为。也有粉丝站出来解释，称易烊千玺当时代言的是该品牌旗下的成衣系列，而赵丽颖这次代言的是彩妆，两者根本不沾边。若是美妆也有同样的问题，赵丽颖一定也会做出同样的选择。至于后续发展如何，就让时间来解答。说起来，赵丽颖最近的演艺事业可谓是一波三折。前段时间她和导演赵印德的绯闻影响不小，尽管赵丽颖没有承认，但却用飙脏话的形式，趁着这波热度宣传新剧，让人瞬间联想到了当年的劈叉式假澄清风波，导致对她本人言行的观感一下子下降了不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赵丽颖没有承认恋情，但她的绯闻男友却被扒了个底朝天。有人扒出二人因电影结缘，但男方的经历十分复杂，如果恋情是真的，对她并没有正面帮助。更加糟糕的是，赵丽颖顶着绯闻卖力宣传的在人间播放量十分惨淡，开播3天云和占比2%，和同时期播放的暑期档对比，成绩实打实垫底了。另外，她在电影《酱园弄》中的表现平平，屡屡被质疑跟原型有差距。或许是电影票房不理想，赵丽颖直接缺席了电影路演，成为主创当中唯一没有露面的演员。赵丽颖作为85花中当之无愧的扛把子，看得出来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一直在努力转换赛道，争取在电影和正剧中分一杯羹。只是目前看水平还是有待提高，后续赵丽颖想要打破瓶颈，还是需要提升自己，才能接住好的角色和剧本。2. 赵丽颖横店7年血泪史，从滚出去到身价过亿的代价。网络上那句赵丽颖滚出娱乐圈曾经铺天盖地，现在想起来挺讽刺的。2013年的某个晚上，她关掉手机，一个人坐在出租屋里，外面是横店影视城的灯火，她已经在这里待了6年。6年啊，从19岁到25岁，女孩子美好的青春年华全部给了这个造梦的地方，可这个地方差点把她的梦撕得粉碎。当时我还在做娱乐记者，见过太多这样的故事。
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年轻人涌进横店，怀着星梦，带着几千块钱，以为自己会是下一个幸运儿。但现实比想象残酷得多。赵丽颖刚来的时候住地下室，月租200块，夏天热得像蒸笼，冬天冷得像冰窖。她做过服务员，卖过东西，参加雅虎搜星的了冯小刚的一句这丫头挺有意思，然后就真的以为自己能红了。天真。横店的龙套演员分好几个等级，最底层的就是人肉背景，站在后面做群众，一天80块钱。稍微好点的能说2句台词，一天200。他在那个圈子里混了很久很久。圆脸不适合当主角，这话他听了无数遍，从导演嘴里，从副导演嘴里，从其他演员嘴里，甚至有制片人直接跟他说：“你这张脸演丫鬟还差不多。”他没反驳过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反驳。2010年苍穹之卯剧组一场坠马戏，马突然受惊，他从马背上摔下来，腰椎受伤。医生说要休息3个月，他摇头。剧组说用替身，他还是摇头。后来那场戏拍完了，他在医院躺了1个星期。护士问他疼不疼，他说习惯了，习惯了。多可怕的3个字！那时候的娱乐圈还没有现在这么浮躁，但也够残酷的，尤其是对他这种没背景、没资源的小演员。每天在剧组待着，看那些有关系的演员怎么被照顾，看自己怎么被忽视。《陆贞传奇》是个转折点。女主角，她接到通知的时候都不敢相信。那时候她已经25岁了，在横店混了6年，还是个3线都算不上的小演员。拍摄过程比想象中更苦，古装戏的服装沉重，夏天穿着能中暑。大量的台词，复杂的情绪戏，他每天晚上回宿舍都要背到凌晨。有时候生病了也不敢说，怕被替换掉。播出后火了，收视率破2，网络讨论度很高。他发微博感谢大家，字里行间能感受到那种小心翼翼的喜悦。但好景不长，2013年，不知道从哪里开始，网络上出现了大量针对他的恶评。赵丽颖滚出娱乐圈这个话题在微博上发酵，转发量超过100万。那些评论现在回想起来都觉得过分。他的应对方式很简单，关掉评论，不回应，继续拍戏。我采访过很多艺人，面对网络暴力时的反应都不一样，有的会反击，有的会哭诉，有的会找公关团队澄清。他选择了沉默，这种沉默要么是绝望，要么是极度的清醒。后来的事大家都知道了，花千骨大爆珊珊来了也火了，知否知否更是现象级。白玉兰奖提名，金鹰奖获奖，一步步走到了顶流的位置。但代价呢？《楚乔传》在沙漠拍摄，他被拖行的镜头，沙子磨破了后背的皮肤，留下疤痕。花千骨的吊威亚戏，他亲自上阵，膝盖摔伤，还有很多次小的磕碰，积累下来，身体早就不如从前了。更大的代价可能是心理上的，那种长期的不被认可，长期的质疑声，会在人心里留下很深的印记。他现在很少在公开场合表达情绪，总是很克制，很小心。去年他成为和宋传媒的合伙人，从演员转型制片人。《与凤航》是他监制的第1部作品。有记者问他为什么要做监制，他说想拍更好的戏。想拍更好的戏，听起来很简单，但背后的逻辑其实挺复杂的。在这个行业待久了，你会发现很多问题不是演员能解决的。资本的短视，市场的浮躁，观众的善变，这些都需要从更高的层面去应对。他现在的身价据说已经过亿，从当年月租200块的地下室到现在的财富自由，这个跨度够大了。
但我总觉得他付出的代价远比得到的多。前段时间在一个活动上见到他，人是瘦了很多，说话还是那么小心翼翼。工作人员说他现在更忙了，既要演戏，又要管制作，经常工作到深夜。有记者问他累不累，他笑了笑说习惯了。又是那3个字。我不知道他现在是不是真的快乐，成功了，有钱了，有地位了，但快乐吗？这个问题可能只有他自己知道答案。娱乐圈就是这样一个地方，它可以让一个人一夜成名，也可以让一个人万劫不复。他给你想要的一切，但也会拿走你不愿意失去的东西。赵丽颖熬了过来，成为了现在的样子。但那个19岁的女孩，那个在横店地下室里做梦的女孩，已经再也回不来了。这是成长的代价，也是这个行业的代价。残酷，但真实。